大专家，十分感谢你愿意抽出你宝贵的时间在这里陪我聊天。我们再聊5毛钱的吧。办了一天案，你不累啊？我真的实在睡不着，我这心里啊特别堵。晨曦他妈辛辛苦苦这么10几年把他拉扯大了，那么爱他，但是没想到晨曦恨了他妈妈10几年，恨得咬牙切齿的。我想不通，为什么爱会变成恨呢？因为恨比爱持久，受过的伤会牢牢地印在心里，别人说过的伤人的话，做过的伤人的事，往往都历历在目，而别人的赞美，付出的感情，在一起的快乐时光，很容易就模糊不清了。是不是就是说，虽然我们都很喜欢被爱的感觉，但是如果我们一旦受到了伤害，那么做10倍的努力都没有办法挽回。程曦对妈妈的捆绑和殴打，一直记得很清楚，不断加深，甚至扭曲。所有的冷漠、排挤、强权，这些情绪慢慢就会造成他的情感挣扎。就像平时说的，把恨刻在石头上，却把爱画在沙子里。如果反过来，我们每个人呢都把爱和感恩刻在石头上，把那些怨恨写在沙子里，那我们就会每个人都轻松很多，快乐很多啊。说的很有道理，但哪有那么容易？其实爱哪有那么复杂呀？这爱不爱的，不就是一种本能吗？像我从来没有机会为我爸妈付出什么，我没有给他们洗过衣服、做过饭，也没有带他们出去玩过，然后我每天就知道忙。可是，就算是我上班的时候，我爸还会偷摸来我家给我打扫卫生。那你说这叫什么呢？我爸妈肯定非常非常爱我，我也非常非常爱他们呀。你这不是爱，你那个叫依赖。我这就叫爱，我这叫不劳而获的爱。我不帮我妈做家务是有原因的，我不是找借口啊，因为我知道如果我爸帮我妈做了那些活，我妈会更开心。看过动画片《花仙子》吗？看过，就是有7种颜色的花，集齐就可以实现一个愿望。你知道是哪7种颜色吗？红橙黄绿青蓝紫。如果你集齐了这7种颜色的花，想实现什么愿望呀？我想，爸爸天天都在家里陪我。好，以后啊，我每到一个地方，就给你买1种颜色的礼物。等这7种颜色都集齐了，我就回家来陪你。好，一言为定。你就别想你那个不负责任的爸爸了，他不配。他心里从来没有过我们，没有我们这个家。他只顾自己，想着自己的自由。我现在最后悔的就是认识他，还爱上了他。我恨他。我只想跑得远远的，赶紧挣到一笔钱给他，把他的养育之恩一笔勾销。可是我没能申请到奖学金，我只能自己搞一笔钱，按计划留学。那天晚上我租了一辆车出去，想找几个富二代朋友借钱凑凑，没想到我碰见了齐雨墨。好巧啊，怎么会在这里见到你啊？是啊，真是太巧了。哎，不然去我家坐坐吧。你看这么大晚上的，你一个女孩子在外面也不安全。那也行，那就谢谢了。哎，
事儿，上车吧。他跟我说了他母亲的事情，他父亲说不想给他压力，大不了把房子卖了，也不想让他受委屈。我妈妈她得了很重的病，她每周都需要做3、4次的透析，她每次透析都需要7、8千。虽然他也很难，但是我很羡慕他，也很嫉妒他。更重要的是，我看中了他包里的30万。我恐怕是他所有朋友里面最能让他卸下防备的了吧。谢谢你支持我。那天晚上他喝醉了，他也算是个名人。如果这种照片传到网上去的话，他这一辈子就毁了。我想，他应该不会为了这30万赌上自己的一生。可是没想到，他醒得那么快。你干嘛？小子，你干嘛？你在干嘛？别叫！你闭嘴！放开我！救命啊！闭嘴！我当时看见窗子开着，如果这声音传了出去，我这辈子就完了。同学会嘲笑我，邻居又会议论我，我妈又会把我捆起来打。我不能让她发现，我不敢。我脑袋里面一片嗡嗡嗡。不知道过了多久，姐姐没有声音了。齐雨墨死后，我知道我已经没有回头路了。30万学费我已经搞到手了，我还需要50万的生活费。于是我决定赌一把。伯伯，你那边怎么回事啊？齐雨墨在我这儿。今晚11点，你把50万现金放到东家胡同的垃圾桶里。你要是敢报警，你女儿就回不去了。我把姐姐的物品扔进垃圾车后，回到龙帆拿到了钱，我就把钱藏进了郊区的树林里。没想到我藏得那么深，你们还是找到了。法网恢恢，疏而不漏。幸好你们找到了，不然我怕我会走得更远了吧。我终于知道我妈为什么把我捆起来打，因为对方无力反抗的感觉。真的太好了。你本来有机会做一个好孩子的。好孩子啊，妈妈的好孩子我当够了，我再也不想当好孩子了。当好孩子有什么好的？每次都考第一，总是被人关注着，那不是好孩子，那是神。神是被人架着的，我不想当神，想要自由。你可能不会再有自由了。
监狱难道不自由吗？世界清静，再也没有人逼你。你母亲还想跟你讲2句话。不了，我这辈子都不想再见她了。想什么呢你？你看这渺渺星辰，每一颗都有属于自己的位置。可是父母为什么偏偏愿意孩子做那唯一光芒万丈的太阳呢？当父母的嘛，都希望自己的孩子可以受到关注，很正常。也有可能，自己孩子是太阳的话，父母脸上才有光。哎呀，别想这些了，来来，想点开心的啊！案子呢也结了，杀害赵雅玲和秦雨墨的凶手呢也不是同一个人，恭喜你，你赢了。你输了，你获得了车里音乐的播放权。还在想赵雅玲案呢？这是我的任务，凶手一日不除，我就一日不安。那个，我问你个问题啊。说吧。你15年前就读于龙帆市第3小学，戒毒了半年。你的班主任是陈佳，也是15年前那起案件的受害者。案发没多久，你就离开了龙帆。你调查我。陈佳当时脸上也画着青衣脸谱，跟赵雅玲的案子如出一辙，而你是当时唯一的目击者。你能告诉我当时发生什么吗？你快回去睡觉，听话啊！喂，周月玲吗？你有病吧？没有，这不是咱俩现在这好歹也是搭档了吗？来来，碰一个。你当你是谁啊？我就是想帮帮你。我不需要你帮忙。我只是想跟你成为朋友。我不需要你这样的朋友。我们是搭档，仅仅是搭档。
若安，秦法医又出命案了。我马上到。姐，秦法医呢？谁知道？哎，秦法医，你怎么今儿自己打车来的呀？现场什么情况？现场尸体没有动，痕检正在提取物证，张彪和环环在里面。谁报的案？住2单元1楼的刘大爷。据他说，这一块城市规划需要拆迁，所以里面住的没有几户人。都是一些不愿意走的老年人，还有一些务工人员。但在1个月前，502住了一位白衣女子。对。这位白衣女子住进来之后，便发生了怪事儿。因为刘大爷的睡眠质量不好，他有半夜起来走一圈的习惯。当晚，他就听到了楼道里有哭声。大半夜的，谁呀？但当时没在意。又过了几天，这个哭声又出现了，还夹杂点唱戏的声音。唱戏？嗯。你说这大半夜唱戏，谁受得了啊？是。所以刘大爷就坐不住了。他就带着街坊邻居去敲了502的门，然后当晚哭声就不见了。后来刘大爷连续好几天在楼道里闻到了腐臭的味道，但也一直找不到臭味的源头。直到昨天晚上，腐臭味越来越重，刘大爷实在受不了了，就打电话报警了。行，我知道了，先去现场看一眼。走。好。尸臭味怎么这么重啊？姐，你跟秦法医怎么了？别废话，好好干活。这具尸体怎么肿胀成这样？应该是那个浮肿吧。这个是巨人观，是一种尸体现象。人死以后，体内的细菌疯狂繁殖，产生大量腐败气体，使尸体巨人化。现在主要的问题是房间太小了，没有东西可以刷指纹呢。笼子本来有锁吗？有锁。锁上没有指纹吗？这锁上的指纹已经被人擦去了，就是提取不到有用的指纹。地上呢？
地上确实有血迹，所以说，死者是死在笼子里的。那基本上可以确定是一起凶杀案了。苍蝇特别喜欢在尸体上产卵，2周以后发育成蛹，再过2周破蛹成蝇。地上没有蝇壳，所以他脸上的蛆应该是他的第1代蛆虫。所以呢？所以这有助于我们判断死者的死亡时间。蛆的生长速度大概是1天1毫米，他脸上的大概有1厘米长，也就是死亡10天左右。大宝，去问一下附近居民，听到的哭声是男生还是女生，还有唱戏的，这些线索都很重要。好，我这就去。哎呀，我跟你说啊，我以为碰到鬼了。大爷，这世上没有鬼，你再好好回忆一下，你那天在楼道里听到的哭声是男生还是女生？女生。这白衣女子啊，把人给杀了，又怕阎王爷罚，才假装哭几声，声音能哭成那样，我现在想起来都浑身起鸡皮疙瘩。起什么疙瘩呀？什么女鬼啊？那就是个姑娘家，我还跟她打过招呼呢，她还哼了一声呢。奶奶，那您意思是您听到了？那您听到的哭声是女人在哭还是男人在哭啊？我听到好像是男人哭，哭声怪怪的，听得，哎呀，真害怕。那奶奶，您还记得您听到的哭声是在哪一天吗？大概有2个星期了吧。上个月26号，我们呀去了一趟城里闺女家，回来就没有声音了。有可能是上个月24、25号那2天的声音。肯定是25号。那天呢，我和老王还去敲了敲门，哎呦，一点声音都没有啊！那姑娘肯定有问题，我跟你讲，她脸死白的，就瘦得很，走起路来像飘一样。冰箱检查了吗？没有。冰箱里还有一具尸体。屋里勘察完了，正准备运回去尸检，冰箱里还有一具尸体。还有一具尸体，那这个案子复杂了。问清楚了吗？哭声是哪天发出的？问清楚了，哭声是在24号和25号，26号就没有了。12天，和蛆的生长时间倒是对上的。受害人能哭得出来，为什么不呼救呢？也许是因为他被凶手给威胁了。现场有2名受害者，现在还没有办法确定哭声是从哪一个人身上发出来的。先把尸体拉回去吧。走吧。
一个人遇到另一个人，就像掌纹上的分叉，能够改变人生的轨迹，就像我遇到铃铛姐一样。你干嘛呀？大宝说喝了那个心情会变好。那你喝呀。我刚喝完一瓶，这瓶给你的。其他。行吧，正好，我正口渴呢，替我谢谢大宝。你是想借着汽水跟我说对不起是吧？你在说什么呀？没事儿，我原谅你了。你够不够？我还有。不用。不至于吧？你要来一个吗？不好意思啊，我要不带这个我真的受不了。我这一会儿就得出去。说吧。你先看看他的衣服，能观察出什么？这料子一看就挺好的，这也没有什么明显的商标、牌子什么的，估计是个个人定制，是个有钱人。好了，现在开始加。面部高度腐败，但未见到有明显伤痕，颈部也没有，胸部、腹部没有明显的挤压痕迹，右侧大腿的外侧软组织缺失，但是没见到任何生活反应，应该是死后引发的。那应该是什么凶器造成的呢？窗口周围有齿痕，应该是老鼠咬的。现在说背部，背部除了明显的腐败痕迹以外，没有见到任何的外力性损伤。也就是死者在关进笼子前和关进笼子后都没有受到任何外在的暴力性损伤。那你的意思是说，这个人乖乖的进笼子里，然后乖乖的把门关上，然后乖乖的等死了？也可能是麻醉、酒精过量，甚至是中毒引起的昏迷。死者的左手手腕还有无名指都有明显的环状约束痕迹，随着尸体的肿大就会越来越明显。也就是死者生前有佩戴手表还有戒指的习惯。
后汉，你那边怎么样？死者胃部全空，有大量出血点，肠道里也没有失迷，死因很简单，就是饿死的。那我把这些拿去做肠胃样本检测，然后确定是否有酒精，还有其他化学药剂。去吧。好。根据耻骨联合面判断，死者38岁到42岁中间，身高1.8米，体重80公斤，男性，有钱人。记好了，就把这些交给侦查部门寻找尸源吧。这具笼中的尸体呢，我们做了尸检，死者体重在80公斤左右，身高1.8米左右。根据耻骨联合面检测呢，年龄在38岁到42岁中间，死亡时间在报案前12天左右。从受害者的衣着上来看，他的上衣材质面料比较高档，平时呢又有佩戴戒指和手表的习惯，我们初步断定他的生活应该比较宽裕。死因确定了吗？死者全身没有明显创伤，经胃壁化验呢，也排除了麻醉、酒精、化学品中毒等可能性。事实上是极度饥饿和脱水导致的受害者死亡。凶手把受害者关进铁笼子里，活活饿死。作案动机是什么？报复、折磨、羞辱、威胁、谋财，这些都有可能，也可能是多种因素掺和在一起。看起来凶手还不怕费事儿。我们将尸源排查信息告知了大案队，还采集了死者的 DNA 样本，放入失踪人口数据库进行比对。具体是什么情况，等尸源确定了再说吧。同屋的另一位死者呢？看下一张。第二具尸体呢，相对就轻松一些。从死者的服装上来看，他的衣服档次没有那么高，而且袜子上有破洞，上衣呢有修补过的痕迹，生活层次应该比较低。下一张。我们看一下死者的手掌，他有严重的角质增生，我们初步判定死者是一个重体力活劳动者。目前我们也基本的确认了死者的信息。下一张。这张收据是我们在死者口袋里找到的，虽然已经被浸泡了，但是在客户那一栏，李大柱三个字还是非常的明显。我们经过户籍库的身份照片确认，死者就是李大柱本人。我们结合了受害人贫穷、做体力活这些重要的信息，相信大案队很快就可以排查出结果。我们再看回手腕的照片，手腕的肌肉组织有片状出血，说明死者死前手被绑得非常紧。我们看一下死者的颈部照片，伤口深达颈椎，割断了两侧颈动脉，我觉得这应该就是死者的死因。不错，铃铛，你跟秦明搭档进步飞速，一点点耳濡目染罢了。铃铛，你对致死的过程和杀人的凶器有什么结论吗？我刚刚那些发言呢，都是在尸检的时候秦法医说的，我记录下来的。我的发言到这里结束了，下面由秦法医开始发言。我简单说一句啊，死者的双手手腕呢，有被绳子勒索过的痕迹，但是呢，死于刀伤。死者颈部拉出了一条深达颈椎的创口，但是创口两头呢，没有实切口，说明这是一把非常锋利的刀具，一刀就直接割断了死者的喉咙。再看第一受害者，大家看见没有？他的身上没有拘束的痕迹，也没有挣扎后的伤口。死者他是乖乖地进入到笼子里面的，那我们可以理解他进入到笼子里以后是被迫的。那么为什么一贫一富这两个人会死在一起？这两个人身份明显不搭界。不是还有个女鬼吗？花花，你说的是那个女人吧？一个女人能控制两个男人，总感觉不太可能啊。那我们想一想，会不会李大柱是这个女人的同伙？因为根据证人的证词来说，这个女人身材比较瘦弱，她应该没有办法一个人把这个铁笼子扔到屋子里去。你提醒我了。我一开始就觉得铁笼子哪里不对劲。李队，现场还有警员吗？有，还有同事在做外围调查。我打个电话。喂，我是秦明，我问你个事儿，
铁笼子能直接搬进502房间吗？笼子的高度我们测过了，长宽高均为1.2米，是个立方体，门只有80厘米宽。笼子一定是在屋子里焊死的。好，谢谢。刚刚现场的同事核实了一下，那个铁笼没有办法直接搬进502房间，所以这个笼子是到了房间里才被焊死的。这样的话就好理解了。如果说我们推定李大柱真的是干体力活的话，那他会不会就是一个焊工呢？刚才我看了第2个尸体，死者虎口有点状疤痕，怀疑是电焊火花烫的陈旧性损伤。如果说李大柱和白衣女人是同伙，他们一起先焊好了铁笼，然后2个人威胁并且控制住了笼中的受害者，手表也拿了，钱包也拿了，戒指也拿了，不就是最后要钱吗？这个女人在铁笼前面把李大柱给割喉了。行啊，潘会计，分析的头头是道。那李大柱遇害的时候双手被反绑，这个女的会不会是受过特殊训练？要不然怎么可能这么厉害啊？或许是在李大柱睡梦的时候控制了他呢。那样李大柱会马上惊醒反抗，即使最终被控制了，我觉得身上也能查到对应的伤口。有可能是被李大柱下药了。刚刚不都说了吗？没有，酒精、麻醉、化学中毒都没有。现在的情况是这样的，笼子里的是被活活饿死的。如果他们已经有了杀人手段，为什么要做这种又耗费精力、耗费时间，又容易被人发现的行为呢？行了，案件分析还得有据可依。我们就现在的线索进行调查，接下来我们分3步走啊。首先呢，这个凶手租住的8号筒子楼，我们要尽快找到房东，看看能不能找到凶手的身份线索。第二呢，就现在的笼中受害者，他现有的衣着、体貌特征，发出认识通告，看看有没有家属来认领。秦明、铃铛，你们俩要尽快对那个李大柱进行排查，其他人抓紧时间展开工作。是。